这场比赛可以带给他们荣誉感，然后再加上大家其实是一个班级，会有一定的向心力，所以他们也是就是到了中期呢就不会身体的病弱，然后就加入这个比赛的行列。那另外可以提到的就是有一位中三甲的徐同学，那因为他本身患有癫痫，他一开始也会觉得说自己不晓得能不能胜任这个动作，那后来跟老师协调的过程当中，他说他想试试看，那我们就让他加入。那比赛当天，那比赛的过程是没有问题的，等到我们比赛结束的时候呢，然后我们在旁边带大合照的时候，他的癫痫就突然发作了。那后来我们也是将他就是移在旁边，然后让他身体慢慢恢复之后，那他自己也表示说他很开心，就是这整场比赛他都有参加到，就是用意志力去撑着。